再次谢谢舍琳，然后跟他对唱的呢是我们铁花的村干事大大先生，那他等一下也会有他的个人日文翻唱演唱翻唱的部分这样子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紧接着要欢迎今天上半场的最后一位，他叫做千鱼。好，我们先欢迎他好了，欢迎千鱼。那他特别去换了一个非常有个性的上衣。嗨，大家好。为何如此笑？你看得出来我这个衣服的那个吗？他的梗。好，其实呢，只是因为就是穿着工作服，然后那个工作服就会很不好看。它上面有一些涂鸦，我不想让你看到，所以我又换了一件更有涂鸦性的衣服来掩饰我的那个，就是我的一些污点。可是你刚刚的涂鸦已经上电视了。没关系啦，我想应该都被挡住了吧。如果他们懂的话，应该会有乌云。刚刚的那个 SNG 气象车，好，然后就是大家可能就装扮很古怪，就是要让你们出其不意，搞不好等一下我就会摇呼啦圈。都不知道，拿上来耶。好，那接下来我要唱的这首歌呢，这首歌就是它，其实我真的我也是很喜欢听老歌的人，可是我不知道这首歌它也是翻唱，就来自日文的翻唱歌曲。那这首歌叫做《爱的路上我和你》，送给你们。这首歌我相信你们应该有听过，菲菲姐的，我也烫了一个菲菲姐的发型，为了今天。不多说了，我们现在。